这份合同签完，就只剩股份转让协议了吧？是的，肖总。小雨，肖冷，来的挺快嘛，你还真是一刻都离不开苏明宇啊。不过，你可能再也见不到他了。李子阳，你想怎么样？我早就警告过你，不允许动他。那我还就动了，你能拿我怎么样？李子阳，你到底把小雨弄哪儿去了？你这么在乎苏明宇，那就把你至臻的股份转让给我，让我坐上董事长的位置。哎哥，这妞长得不错，非得弄死吗？赚钱啊！上面说了，下午要顿饭。好了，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别跑！别跑！别过来！跑啊！再跑！别过来！再过来，我跳下去！跳啊你！来跳啊来！小雨！肖总，李子阳要将那几个绑匪送出境，被我们拦截了，已经送去警局。从今天起，你不用跟着我了，一天24小时跟着苏明宇。高蕊是个疯子，我怕他会不择手段地对付小雨。记好了，24小时，寸步不离开小雨。但是李子阳连绑架都敢，不知道高蕊还会做些什么。这么危险，您要不先等一等？已经到今天这一步了，我和高蕊之间
只有你死我活。就算疾风它也会疼痛挣扎，就算光影落下也是泪雨交加，独自蜷缩在角落。你别动，我知道你在想什么，我也知道你在害怕什么。刚刚我醒过来的时候，我也很害怕，我害怕你不会再让我见你了。小老，我没有你想象的那么脆弱，我可以跟你一起面对那些困难。不要再以保护我的名义把我推开了，好不好？小野，我可能走在了一条不归路上，你不知道我要面对的将是什么样的人。所以你更加应该停下来。李子阳他们太疯狂了，他们现在什么事情都干得出来。不只有你会担心我也会害怕你受到伤害。小雨，比他们更危险的人我都见过，你不用担心我，但是你也要答应我，不要让我为你担心，好吗？我怎么可能不担心你啊？好，我答应你。停下来。就算疾风它也会疼痛挣扎，就算光影落下也是泪雨交加，独自蜷缩在角落，孤独住的折磨。就算思念成沙也会密密麻麻，就算光影落下也被苦苦牵挂。我重复着孤独，却假装不在乎，就让脆弱拥抱着我。对不起，小雨，我又对你撒谎了。我不可能停止复仇，不过这一次，为了你，我会速战速决。跟各位宣布一下，我现在是至臻集团第1大股东，肖朗也已经签了股份转让书，同意给我他的股份。我现在要召开董事会，推选我为新的董事长，各位没意见吧？李子阳，你未免太心急了吧？肖朗，你要干什么？这些，你跟警察说去吧。你好，李子阳先生，肖朗先生指控您涉嫌绑架敲诈，请您配合调查。警察同志，我是一个遵纪守法的好公民，怎么可能犯法呢？子阳，警察同志，一定有误会，我儿子很守法的，连闯红灯都不会的。这位女士，我们非常理解您的心情，可事实情况，请等待调查结果。跟我们走一趟吧。肖朗，诬陷我儿子，他自己做的恶，总得要承担后果吧？我绝对不会放过你的。好啊，我也不会放过你。高蕊，你会为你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。我现在就会让财务查账，尤其是查你儿子李子阳经手的账。就算疾风它也会疼痛挣扎，就算光影落下也是泪雨交加，独自蜷缩在角落，孤独住的折磨。遗失的时间，你反复的试探，习惯了谎言，真相越来越远，心跳加速，控制不住，深陷其中，如何结束？